古天使，愣着干嘛？你要找的人就在这儿。嗯，古天使，小友还记得老夫吗？这是什么？叶天使，快快救救我！当年你覆灭我青云堂，害我不得不寄人篱下，韬光养晦。今天就是我们算账之日。哦，忘了还有你这只漏网之鱼，那就放马过来吧。哼，我闭关修炼数月，功力早已突飞猛进，这一战老夫必为青云堂报仇。小心啊。不错，确实有进步，不过在我面前还是太弱了。这是什么力量啊？我去，月月，楚兄弟不会是什么隐藏大佬吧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还打吗？不打了，不打了，是老夫自不量力，都是老夫的错。你是道歉了，欧阳毅呢？让小爷我道歉，凭什么？闭嘴！不想命丧当场，就按楚大师说的做。楚大师，我知错了。行了，我今天心情好，暂且饶了你们，若是再有下次。您放心，绝对没有了。小易，你太厉害了，我听说欧阳家这个老头很厉害呢，你居然能打赢他。一般般了，不过刚才你们也看到了，欧阳家对联姻之事是自信满满。冯大哥，你想好了吗？好，我听你的，告诉我怎么做吧。哈哈哈，就知道我没看错人，是时候联系那些老朋友了。哟，这不是大哥吗？我还以为你不会来呢。哈哈，投资失败的人都敢来，我为什么不来？你不过是认识梁家人而已，有什么好得意的？我在商界多年，人脉不比你差。这二位就是响当当的人物。古天师，欧阳二少，咱们又见面了，真是有缘啊。是啊。古天师，你懂什么？天气有这么冷吗？这位就是我家云云的前男友吧。你今天是来祝贺我和云云订婚的吗？你就是欧阳思。小子，我劝你识相，自己退出。像你这样没钱没势没成就的，怎么配得上楚家小姐？我现在是配不上，但你这种纨绔子弟，若是没了家世背景，又有哪点比我强？哼，有种，希望你被打断腿的时候还能保持硬气。你路走窄了，看拳！为了云云，这一拳我不能躲。敢对我的朋友动手，你很勇吗？我的手！臭小子，你居然敢在楚家宴会上动手伤人！明明是他先动手的，我们只是正当防卫。吵什么吵？不知道仪式马上要开始了吗？四少，别冲动，我爷爷过来了，你先冷静点。哼，我就给楚老爷子一个面子。咱们走着瞧。随时奉陪。仪式马上开始了，都去给我坐下。司长消消气，今天你是主角，何必跟楚毅那个小丑一般见识？是啊，听说楚家大少从小就被赶出了家门，只是个弃子而已。说的有道理，跟这种人较劲只会让我自降身价。楚家竟然把咱们单独安排在这儿，太过分了。嗯，多好啊，这一桌子的菜咱们随便吃。大哥，坐在角落里还真是凄惨呐。这么多客人没有一个跟你打招呼的，你应该明白自己的地位了吧？不劳你费心，够资格跟我坐一起的人很快就来了。你的狐朋狗友还没资格参加我楚家的宴会。楚二少口气好大呀，不知道老夫有没有资格参加楚家的宴会呢？
天哪，是长虹大师。那是谁？很有名吗？武道宗师，整个江南省古武界响当当的人物。长虹大师，不知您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，有失远迎啊。楚老爷子不必客气，我此番也是受邀而来。啊，楚家竟有跟您交好之人，不知是哪位啊？长虹老哥，在这里。楚大师，实在抱歉，我来迟了。堂堂武道宗师找楚毅，我没听错吧？多日不见，别来无恙啊。不必客气，你能来就是给我楚毅面子，只是现在有个难题啊。哦，什么事儿让您也如此为难？楚家没安排位置，你只能站着吃饭了。什么？谁知道你会请来宗师啊？臭小子，你怎么办事的？还不快给长虹大师看座。是，我这就去拿。果然跟传闻中一样，楚家容不下楚毅啊。既然如此，这顿饭不吃也罢。啊，要是得罪了宗师就麻烦了。长虹大师，都是我男聂孙不懂事，您千万别见怪呀。我已命人准备好了鲜席面，还请您请您。那就要看楚大师的意思。小易，劳烦你劝劝长虹大师吧。既然我爷爷他已经安排好了，长虹老哥你就吃完再走吧。好，都听您的。留下就好，留下就好。近日我不在江城，还太平吗？一切都好，只是我有件事，我想拜托您。什么事？